来看总统蔡英文提名4个司法院大法官的遴选，立法院嘛加开临时会来处理。今仔嘛召开公听会，也毋过学者是认为讲被提名人无出现伫公听会，专家学者的意见是会讲互谁听咧。另外，针对防提名人之一的律师尤碧祥的争议，专家嘛强调讲尤碧祥毋是因律师界推荐的代表。 立法院加开临时会处理大法官人事款案，19举行公听会，真侪学者专家参加。国民党推荐学者认为，4位被提名人无回应社会质疑，也无出现在公听会。大法官审查就是照流程，学者意见只是拍空气。我怎么没有看到这个被提名人啊？那我提的问题跟就在打空气嘛。 审查委员在审查意见上的一些方向跟参考。那因为立法院现在有直播，所以包括委员或者是被提名的大法官，他们也都可以在现在的直播上面去看到这个您的宝贵意见。真侪专家表示，大法官被提名人明正做政治饼场，亲像陈忠武被质疑，伫转型正义意识形态过分明显。尤碧祥捌讲大法官需要真悬的道德操守，却被指控捌教唆违政。学者质疑尤碧祥是毋是适任，也认为蔡总统忽略律师界声音。 尤伯祥尤律师不是律师界推荐的代表。好，那我必须要说，总统为什么忽略律师界的声音，自己去提名了尤伯祥？这一个部分，总统应该要给出清楚的交代。被提名人本身是执业多年的律师，是否为律师界推荐，目前要先看谁代表律师界。我想。 被提名人本身在相关的民间司法改革团体服务多年，也尽力的为司法人权做努力。 民进党团推荐学者洪书德指出，台湾多加一 CPTPP 的关键时刻，建议立法审查时阵，应为台湾如何加做符合国际资格经济体作为宪法的核心思考。立法院23要就大法官被提名人进行询答，21进行投票。学者认为，未来应该提悬立法院动议权刑事限制到1/3，这样落实减轻大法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